你男朋友的喉结会上当吗？难得测试。停了！今天我们来。不测试，不挑战，没有钱了。准备的很充分嘛？试一下嘛。真的是你真的是。我可是要亲手抽。请问刚刚这个女生的手上有几颗珠子？六颗。他戴了吗？不是，你这谁能看清楚啊？考验干部，拿这个烤鸭干部。酒精让我悲伤，酒精让我肚子变成一整块的脂肪。我让你快乐，快乐。刚刚这首歌有几个快乐？不过快乐吗？看快乐吗？他生病了就送上门，我生病了就多喝热水，是吧？咖啡、睡衣、粉色长袍、六个扣子、十一个珠子，还有谁？你是多么多么。他生了什么病？我操！感冒了。什么病？这个我熟。没看完。那你现在呢？现在比以前的头发多？那不得。男朋友的情商测试。什么？今天来测试一下你的情商。情商、智商，我不敢多说啊。情商那是这个。我告诉你，谁好看？当然你好看了。到现在都没有看过你闺蜜的全脸。那游戏重要还是我重要？当然也是你重要了。不敢玩游戏，我敢玩你吗？我点了一份外卖，外卖小哥不小心把汤洒在我的身上。这时候坐在沙发上的你会干什么？我拿起搓衣板，我要好好的反思一下，为什么我在家你们还要点外卖，我还配算什么？我不配。世俗总要来。如果我迟到两个小时跟你道歉，就对不起。刚好这两个小时不是给你套个光，但是我觉得黑色红色都好看，所以。What？ 我给你买。假装陌生女子搭讪男友，我现在开始，我不是你女朋友，我们在咖啡店偶遇，我上来搭讪。这个女人又要开始，明白吗？明白。Round one， 大哥，这有位置吗？我可以坐吗？也不坐这儿。你搭讪别人，你就让人做一个大腿了是吧？我来。哥哥，我可以喝一口你的水吗？这不合适。哎呀，哥哥，我不小心拿了你的杯子，你还会介意吗？介意啊。啊。不妨，请问我女朋友介不介意？哥哥，你长得好帅呀！不好意思，我有女朋友。那你女朋友没我漂亮吗？就你，我每一个女朋友都比你好看，就是你腿长。Oh no！ 时间不早了，别笑。时间不早了，谁跟你吵架？你有几任女朋友？每个人女朋友都是谁跟你吵架？当我和女朋友冷战时，姐，你们俩吵架，你跟他说我现在不想理他，让他不要用这种眼神看着我。小莫，我姐她，你跟他说明明是他错了，他来晚了，过号了，怎么能怪我呢？姐，沉默。他居然凶我，他今天必须先道歉。哪有凶你啊？我是跟你讲道理。你们两个直接说不就得了？我的存在毫无意义。你走了，我不行。你让他先道歉，我再考虑和他说话。沉默，我姐说了，他没有做错，你赶紧道歉，不然跟你没完。真的是我道歉，他就跟我说话，你怎么传的呢？对啊，我的意思是，他低头，我就也低头，你怎么传话的？好啊，你万小北，你居然挑拨我们的关系。小七，刚刚都是我的错，我们不要理万小北了，都怪万小北。就是啊，要不是他传话，我们早就和好了。对啊，走，回家。哎呦我的妈！这就是情侣之间的顶级拉扯吗？喜欢一个人就要主动出击。高端的猎手往往以猎物的身份出击。你要干嘛？乘胜追击。帮我摘个眼镜。以退为进。上钩。